还驾驭不了我。觉得女人还是得稍微仰视一点男人。我一直都觉得我瘦下来找的对象那不是真爱，我胖爱我的男人可能那是真爱。我要高富帅。于燕作为《非诚勿扰》中备受人们关注的一位女嘉宾，在众多纤瘦淑女的女嘉宾当中，她的体型也是最特别的。她是一名摔跤运动员，曾经拿过2年江苏省冠军。节目中，她多次的勇敢表白都没有换来一次牵手，但她依然觉得自己是个优秀的女生，每次都会为喜欢的男嘉宾爆灯。当她第62次登上《非诚勿扰》的舞台，让人意外又惊喜的事情发生了，于燕终于成功牵手。男嘉宾还是专门为她而来，能有一个人专门为你而来，确实是一件很让人心动的事情。相亲节目过后，于燕又回到了原来的生活中。扬州是于燕的家乡，走在路上，她还会遇到粉丝要合影。于燕还在原来的邮局上班，干着搬货的工作。相亲节目上面的成功牵手，最后并没有让两人发展真实的恋情。刚开始去相亲节目的时候，对脱单抱有很大的期待，她觉得这么受关注的节目肯定不会作假。不过节目过后，于燕也学会了面对现实，男嘉宾是为了牵手而牵手，并不是为了于燕而牵手。换句话说，仅凭几个短片和自我介绍就成功牵手的，又有几个最终能够走进婚姻的殿堂的呢？这个穿黑色衣服的男子是于燕的私人健身教练，名叫小俊，他是于燕以前的摔跤队队友，也是于燕的前男友。不过两人交往的时间非常短，这段感情也是于燕唯一的一次恋爱经历。他们摔跤队的队友都结婚了，只剩下他和小俊，和于燕身材差不多的，甚至比他更胖的都结婚了。然而于燕还是单身。于燕觉得自己瘦下来找到的对象并不是真爱，胖的时候找到的对象才可能是真爱。她希望可以找到不介意外表条件的伴侣。于燕说她喜欢兵哥哥，她对伴侣的要求是比他高，身材不要太胖，还开玩笑地说胖子是不喜欢胖子的。这一天，于燕坐在镜子前给自己化妆，因为她要去相亲了。相亲对象叫程居，是个东北人。于燕直接问对方介不介意女孩的胖瘦，对方毫不犹豫地说不介意，他在意的是两人是否用心在交往。于燕坦白说对方这一点还不错，但又担心因为自己身材原因对方看不上自己。后来两人交换了联系方式，方便后续联系。于燕后来说喜欢对方身上穿的小马甲，感觉很有范儿，但对方戴耳钉还喜欢抖腿，这点她不是很喜欢。于燕的父母和姐姐生活在苏州，她每个周末会去和他们团聚。开车来接于燕的是她的姐姐，同样也是单身。在车上，于燕开始和姐姐交流起了相亲对象。于燕说别的还都不错，但她介意对方戴耳钉。吃饭的时候，于燕和妈妈说起相亲的事情。妈妈说穷富无所谓，人好就行了。妈妈还希望男方的父母不要嫌弃自己女儿胖。身材的限制困扰着于燕和她的家人，但于燕始终没有停下寻找真爱的脚步。孙杨今年36岁，是个女博士，现在是哈尔滨的一名大学教师。不同于大家想象中的女博士的样子，她是一个非常注重细节的人，和衣服搭配的鞋子、手表和首饰，包括发型，她都会好好考虑。她还开玩笑说，鞋子多的女人心事多。孙杨27岁的时候到日本攻读博士学位，4年后回国。在这些年中，孙杨始终都是孤身一人。他说阻碍他找到另一半的是他自己。他对未来的伴侣有着很高的标准，他觉得自己年纪越来越大，要求也越来越高。没有成功的事业，一定的见识和广博的胸襟是无法驾驭他的。但满足孙杨要求的男人太少了。这位穿着黑色 polo 衫、戴着眼镜的男子是孙杨这次的相亲对象，对方礼貌地叫孙杨孙老师。男子问孙杨对婚姻的看法，但话还没说完，孙杨就直接回复不大了解。男子不死心地问孙杨，你对婚姻有什么想法吗？孙杨又是很平淡的回复，没有什么想法。场面一度十分尴尬。最后男子又问孙杨，你憧憬婚姻吗？孙杨还是用同样的平淡语调说，时而。这个相亲对象是一个比较会说话的，尽管孙杨每次的回答只有几个字。在男子说话的时候，孙杨突然拿起桌子上的一个卡片研究了起来，嘴里问对方，婚姻是什么呢？当对方说到安全感最重要的时候，孙杨突然抬起头说，我能给你安全感吗？男子可能是被孙杨的气场镇住了，他说应该可以试着给一给，让他感受一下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男子应该是个相亲老手了，太会说话了。
没想到最后孙杨居然主动问对方下周有没有时间。无奈男子下周可能不在哈尔滨。孙杨说他对相亲对象不反感，但觉得他驾驭不了自己。相亲对象也觉得孙杨希望找一个可以驾驭自己的男人。年纪越来越大，思想文化也越来越进步，他觉得孙杨很难找到可以超越他自己的男人。这一天，孙杨开车回去看望父母。孙杨妈妈在家没事就绣十字绣，孙杨拿着一个十字绣说这个是他们准备给自己结婚时候用的。孙杨父亲感觉女儿非常忙碌，每天都要东奔西走，还说感觉十字绣暂时还派不上用场。孙杨却信心十足，觉得十字绣肯定能用上。孙杨妈妈说了大实话，20几岁的人结婚不会考虑太多，年纪越大考虑的反而越多。孙杨父母都希望女儿可以降低标准，说只要人好，可以正经过日子就行。但孙杨的高标准始终困扰着父母，而且父母一提到结婚这个话题，孙杨就沉默。孙杨也知道父母很着急，有一段时间很排斥回家，但孙杨也无法和父母解释，感情这东西毕竟是无法通过努力得到的。他认为缘分该出现的时候就会出现。看完父母之后，孙杨准备出发去机场了。他即将在日本做1年的访问学者，生活还在继续。孙杨的高标准也一直没有放松，毕竟他一直严格地要求着自己，所以怎么会降低对未来伴侣的标准呢？带着不可降低的标准，孙杨依旧没有停止寻找。北京的交通非常堵塞，红莲坐在出租车内，戴着耳机望着窗外。他从小家庭条件不是很好，很小就离开家乡到北京打拼。他利用下班时间做家教，还利用双休日做导游，忙到连春节都没有回家。经过多年的打拼，现在他在一家外企担任电视剧发行总监。这么优秀的他，如今也是单身。他在婚恋网站上发表过信息，还参加了线下的见面活动，也和爱情导师沟通过，但至今仍是单身。他和朋友的话题也始终围绕着相亲和婚姻。他的身边并不缺乏追求者，可以说是一个万人迷了。但他觉得没有遇到那个可以让他托付终身的人，他非常缺乏安全感。这和他6年前的感情经历有关，他被对方欺骗了金钱和感情。当时红莲的父亲生病，但他的钱全部被骗走了。有一次他坚持不下去了，喝醉酒之后坐在窗台上，想着要去跳楼，以此解脱自己。就在这时，红莲的脑子里出现了爸爸妈妈的身影，他还需要孝敬自己的父母，他可以不要爱情，好好工作就可以了。姗姗来迟的这个男子是红莲的相亲对象，叫石小龙。2个人的相亲绯闻像极了商务会谈。石小龙问红莲有没有被催婚，红莲说他妈妈觉得结不结婚和离不离婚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生孩子。说完之后，红莲放声笑了出来，但对方却突然陷入了一阵沉默，尴尬地回复说这想法很开朗，在红莲妈妈的理念中，血缘关系是最靠得住的。石小龙说男人应该是可以给女人安全感的，无论女人再强悍，她都有害怕的时候。红莲就是一个非常缺乏安全感的女人。于是他问石小龙安全感来自哪里。石小龙说安全感可能来自于办事靠谱，让红莲非常感兴趣。他接着问靠谱具体说的是什么。石小龙说如果你觉得他能打架就是靠谱，或者你觉得他比较疼人也可以说是靠谱，这个是需要女人来评价的，而不是男人来给自己评价。最后石小龙因为有些私事需要先离开，2个人的第1次见面就这样结束了。红莲觉得石小龙外形肉肉的，不像一个男人，还说对方并不很清楚自己结婚的目的，不知道为了什么而结婚，真的可以为婚姻负责任吗？看得出来红莲对这个相亲对象不是很满意。吉林省珲春市小红旗河村是红莲小时候生活的地方，红莲难得有机会回来，每次回来都会面对家人的催婚。红莲的亲戚们表现得比红莲的妈妈还要着急，甚至说出了不结婚就不让进门的话。20多年前，红莲的妈妈为了给她攒学费，在炎热的夏天去垃圾场捡瓶盖，一天只能赚个几块钱。红莲说如果她没有去大城市，还留在老家的话，她早就是几个孩子的妈妈了。但是在大城市的她一直在向上看，一直在向前走。红莲笑着说自己像是得了魔咒一样。红莲和家人一起下河捕鱼，和妈妈一起打水仗，这个时候她可以短暂的忘记烦恼，开心的像个孩子一样。红莲的父亲在去世前1年对她说，希望红莲可以找到一个替代父亲照顾她的人，但她最后还是带着遗憾离开了。红莲说到这儿忍不住流下了眼泪，她说不希望妈妈也带着这样的遗憾离开。她非常期待爱情，希望可以遇到一个很爱自己的人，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困难
彼此都不会轻易的放弃。缺乏安全感的心灵，也成为了红莲寻找未来伴侣的一大阻碍。系列纪录片《谈婚论嫁》跟踪拍摄了15对主人公，从剩女相亲到裸婚闪婚，从异地长跑到跨国网恋，展现了80后们各式各样的情感需求。中国有很多大龄单身女青年，时代赋予了她们不大好听的称号“剩女”。她们有的受到外貌的影响，或者受到了年龄的阻碍，还有的执着于不愿妥协的原则，不过都没有放弃过寻找合适的那个人。这里是普通人实录，记录普通人不普通的生活。感谢你的关注。